吃点，这样晚上就不打呼噜了。我的呼噜有点太沉了。哎呦，治疗呼噜呀，就得是运动加饮食来治疗。手儿很大，大手牵小手，走路不怕滑。走呀走呀走走走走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小头爸爸，没缝在一起，时间不够花。儿子的聪明人人爱，爸爸的能干人人夸。妈妈带围裙，教一巴掌。花前小姨，老头爷爷，多亲多爱的一家。啦啦啦啦啦啦啦。啦，多亲多爱的一家。夜半呼噜声。大头，大头，怎么了，老头爷爷？我正帮围裙妈妈打扫卫生呢。这，先别打扫了。我问你。你是不是又把什么流浪狗抱回家里来了？咱们家有小狗啊，嘿，在哪儿呢？其实我也没看见，我是听见的。你听，就那狗，小狗就那舔着酥面条那声嘛，呲喽呲喽的，听着动静，这狗小不了。估计在那边呢，我去看看。那狗把你咬住怎么办？上楼把你爸爸叫下来。好嘞。您的意思是让狗咬我爸爸呀？什么呀？让你爸爸把那狗找出来。可是我爸爸不在楼上啊。那就叫你妈下来。围裙妈妈最怕狗了，您这不是专门吓唬她吗？那只有我自己过去了。你可藏好了啊。狗啊狗啊，我跟你往日无冤，近日无仇啊！你可别咬我啊！你要是不咬我，我保证也不咬你。哎呀，这不是小头爸爸正在打呼噜呢吗？您非说是条大狗。最近啊，你爸爸工作太辛苦了。就让他这儿睡吧。我去给小头爸爸拿张毛毯。走啊，各位。晚安，小头爸爸。你也不看看现在都几点了，还早呢。这不早上6点多吗？现在是晚上6点钟。晚。哟，晚了。我睡过了，忘了上班了。哎呀，这是，又晚了，又晚了。哎，我们老板啊，说我这几天太忙太累，给我放了1天假，今天压根儿就不用上班。吃饭。小头爸爸，您辛苦了，您多吃点吧。哎呀，你看我大头儿子多懂事儿，爸爸没有白疼你。多吃点，这样晚上就不打呼噜了。我的呼噜有点太沉了。爸爸从来都不打呼噜的。不信，你问你围裙妈妈。小头确实是不少打呼噜。哎，不对，围裙，你这话说的有点绕啊。我什么时候打呼噜？爸，他们不了解我，
您大声告诉他们，我从来不打呼噜。好，那我就大声的告诉你们，小头根本不打呼噜，你们看，他那叫地震。这打呼噜也不是什么丢人的事儿，不用那么在意啊。你也就是呼噜打得响了点儿。时间长了点儿，哎，声音刺耳了点儿，哎，不过这都没什么。这还没什么呢。照你们这么说的，我那呼噜声，那就赶上噪音污染了。不至于。就跟小熊吃蜂蜜的声差不多。这样，你还得加上点鼻音。这样，这就对了。大头，我这像小熊吗？不像，像小猪。挺好，不打呼噜了。哎呀，这怎么这么不经夸呀？这回不打了。这就对了，安静的睡觉。这开着灯不打呼噜，行行行，开着灯睡。算了，我跟大头睡去，气死我！大头，大头儿子，围裙妈妈，您来我房间干什么呀？你爸爸打呼噜。这样吧，妈妈在我这儿睡，我去爸爸房间睡。可是爸爸打呼噜啊！哎呀，随便你吧，反正我要睡觉了。小兔爸爸根本不打呼噜，围裙妈妈骗人。还真打呼噜。这样就不打了，真聪明。哼，坏爸爸，去找爷爷睡。哼，我拿手机给你录下来。哼。早，怎么困成这样啊？我能困成这样，还不是因为你吗？因为我。妈妈，小兔爸爸，早上好。你怎么也困成这样？还不是因为你。那早啊，爸，您怎么也困成这样了？这不是因为我吧？我是因为大头。哦，那这还差不多。不过归根结底还是因为你。要不是因为你，大头也不会找我睡觉去。不是这一大早上，你们怎么都冲着我来了？我什么也没干呢。你什么也没干。没有关系，围裙妈妈，我有证据。小头爸爸，借我一下手机。您听，我都录下来了。哎呦！哎呦！
姐，你别叫我，我是来蹭饭的。哎，姐，你醒醒！哎呦，花裙啊！哎呀，怎么是你啊？几点了？下午6点半。才6点多。 6点多了，坏了！哎呦，我还没接大头呢。哎呦，回来吧！今天小朋友都早早的被接回来了，就你们家没人来接，我就把大头送回来了，然后顺便蹭饭。什么？你什么时候开饭？这吃什么呢？我还没准备呢，我这还没准备呢。哎，不过也没关系，我不着急，现在准备也行。哎，你怎么白天睡觉啊？大头也是，上课一直打瞌睡。你们家感情都白天睡觉啊？嗨，什么白天啊？这不都怪小头？回去妈妈。哎呦，今天小头爸爸晚上能让我们好好睡觉吗？哎呦，瞧这小可怜样，跟小姨说说，爸爸怎么不让你睡觉啦？爸爸的呼噜就像打雷一样，弄得我们都睡不着。没事儿，大头儿子，今天爸爸要是还打呼噜，咱们就把他赶到客厅来睡，这样就吵不到咱们了。姐，你这样可不行，那也不能把他赶到大街上睡去。我说打呼噜这事儿是病，得治啊。我在网上看到过，说是这个危害还挺大的。时间长了，什么心脏病、高血压、冠心病、心律不齐，严重的活活憋死呢。这么严重啊？哎呦，这个怎么办呀？这个事儿啊，就包在我身上了啊！爸，伯父。秋野，给您。大头，回去。今天家里没人啊？大头儿子，回去，妈妈在这儿呢，来了。小心点，小心点，小心洒了。怎么了？咱爸腰疼又犯了？哎呀，什么腰疼啊？这不是新熬的那个狗皮膏药吗？什么狗皮膏药啊？这是你的药，快喝了。什么呀？就让我喝？这可是咱爸专门为你熬的，治疗打呼噜的药。可是这药它……我听小鱼说，打呼噜是大病。关键这味儿太……你就当是为了我们，为了你们啊！行，为了你们，我豁出去了，我哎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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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太棒了！说什么呢？正热。哎呦，爸，我们这正夸小头呢，把您熬的那个药喝了一大碗。喝？这药不是喝的啊，这是我让小头泡脚用的。泡脚？哎呦！哎，爸，你怎么不早说呀？这不都是为了给小头治病吗？您这方法差点意思啊！下回还是试试我的吧。文轩妈妈有什么好办法呀？嘘，不能说。您看啊，这是开、关，简单吧？哎，您弄着啊。要说这音乐还真管用，还真不打呼噜了。能不管用吗？这可是我花了好多钱买来的，专门治疗打呼噜的音乐。文轩妈妈，你真是太棒了！嘘，小点声，别把爸爸吵醒了啊。行，他这也不打了，关上音乐，您早点睡吧。哎，不打了，我也困了。这。这怎么开着音乐不打呼，关上音乐还打呀？哎呦，这开着音乐倒是不打呼了，那我也睡不着觉啊！这，
大头，要不妈妈跟你一起睡？德军妈妈，您和我一起一挤，我也睡不好。要不爷爷，我和您一起睡吧。别介，你睡觉那么不老实，你回头再把我踹床底下去。大头，妈妈跟你一起睡。爷爷，大头和您一起睡。不行，大头。爷爷，大头。爷爷，不行，这个不行。大头。哎。找小豪玩去了吗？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小豪借给我一个超级无敌厉害的武器，我着急给爸爸用。小头爸爸呢？小头爸爸还没回来吗？没呢，不过应该也快了。你这是什么厉害的武器？可以给围裙妈妈看看吗？就是这个无敌神奇手表。哎呦，这不就是一块电子表吗？哪里神奇啦？你又不打呼噜，对您来说当然不神奇了。等小头爸爸回来，您就知道了。什么等我回来呀？小头爸爸，您回来了。啊！爸爸，您快坐下。哎，我给您戴手表。啊，这是什么呀？这是专门治疗您打呼噜的无敌手表，我专门给您借的。还真是我好大头儿子，对我太好了，谢谢。那您快点吧。快点什么呀？打呼噜啊，这样我就知道这个手表神奇在哪儿了。嗨，合着你也不知道啊？那别着急，我得睡觉才能打呼噜呢。小头爸爸，您快点睡觉吧。睡觉？行，回去。哎，饭好了，你叫醒我啊。好嘞。睡觉。哎呀。哎，爸。哎，我还没叫你呢，怎么就醒了？醒了，我压根儿就没睡。啊？我现在明白大头给我这手表神奇之处了。神奇在哪儿啊？这里面可能有电流，嗯，我一打呼噜，滋儿就电我一下，把我电醒，我不就打不成呼噜了吗？那你还能睡好觉吗？睡好是不可能了，能睡着就不错了。哎呦，那你把它摘了呗。摘了啊，算了吧。我一打呼噜，你们不也睡不好吗？这叫牺牲我一个，幸福幸福咱一家。来吧，吃饭。大头，吃饭。嘿，早上好。走。哎，走。走。我来了。哎，大家早上好。走。我说小头，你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还不是因为大头儿子跟这块神奇手表啊！小头爸爸，这个手表是不是特别厉害？特别神奇！哎呀，我现在是一声呼噜都不能打了，刚一打呼噜，他滋儿就电我一下。这一宿啊，我根本就没睡着，他那儿净滋儿了。这哪成啊？可不，老公，你太可怜了。要说治疗打呼噜啊，还得说我那药啊。爸，那个还是包我身上吧。还有你的音乐呀？啊不，我决定了，去医院咨询医生，一定要治好他这个打呼噜的病。你看，又电我了。累死我了！我做这么长时间，怎么还没到20？这么熟的你？你就别管多少个了，你加油继续做啊！我今天咨询医生了，人家说啊，治疗呼噜呀，就得是运动加饮食来治疗啊！再多做几个啊！一会儿再喝那蔬菜汁儿。哎，我那蔬菜汁儿呢？啊，
我帮他尝尝，挺好喝的。你喝，你喝，喝点。来，嘿，好嘞。医生说的真管用。科学运动加营养补充，哎，还这么大呼噜了。哎呀，这，哎，我说你怎么回事你啊？怎么这呼噜越打声越大呀？您醒醒吧！您听听，这呼噜是我打的吗？救命啊！这呼噜声是甩不掉啦！大头儿子，小头爸爸，一对好朋友，快乐父子俩。儿子的头大，手儿小，爸爸的头小，手儿很大。大手牵小手，走路不怕滑。走呀走呀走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自己开车钓鱼去了，开车，商用轿车，3排，7座，豪华大。等我儿子买了车，我拉你出去兜风去。真的？明儿我就给您买一个。我梦见咱家买新车了，说爸爸，我喜欢这种瓢虫汽车。我已经选好了啊，就这辆幸越野车。走，咱出去看看车。走。这自己开车，怎么一点都不动地方啊？半天愣是没走。